今天呢，我们有请到我们的 consultant Catherine Wong 呢，来跟我们分享他的这位顾客 Miss Zack 呢，用 Cambridge Shape Plan 还有 HT Mobile 呢，减了23公斤。那么从他有脚痛和蜂窝组织呢，那么他怎么用 Cambridge 来改善他这个问题？现在我们把时间交给 Catherine。大家好，我是 Catherine。那今天呢，我将会分享呢，我的顾客呢，成功呢，用 Cambridge Plan 呢，减重了过后呢，解决了他的脚痛，而呢，也用 HTT Mobile 呢，就是烫平他的蜂窝组织。Miss Jack 呢，就是93公斤，那呢，他就是长期的，就是有脚痛的问题了，因为肥胖而导致他的脚痛。Miss Jack 呢，就是开始了的他的 Cambridge 呢，就是 Step One 的营养断食排毒了。因为他要快速瘦下来，加上呢，他觉得他的身体呢，虽然他只有不到30岁哦，但是他的身体呢，他的体龄呢，看上去呢，就像一个50岁的安迪。所以呢，他觉得他要快速瘦下来呢，找回他的健康，也同时呢，解决他的脚痛。他开始了断食的 program 过后呢，他就大概是进入1个月的断食。一个月的断食排毒过后，他就觉得哎，很想吃东西，那他就开餐了1个星期。1个星期后呢，他又进入回他的断食的 program。Cambridge 呢，营养断食排毒呢，他觉得他的这个 program 很好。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当他开始减的第一个月呢，他看到了他下了大概是8个公斤，然后他也看到了他的脂肪的指数呢下得非常的快，加上呢有排毒的功效，他感觉他身体呢在进入 Ketone 的第4天呢过后呢，他就没有了饥饿感。第二呢，他感觉上他的体力很好。第3呢，他没有好像很moody的感觉，他也没有说很想打瞌睡的感觉。所以他说，这个 Cambridge 断食排毒呢，第一也不是那么难做。第2呢，他感觉就是说他看到效果。断食了1个月后呢，他减了8个公斤，然后呢，他的脚痛呢也减少了50%。以往呢，他可能他早上起来他要下床的时候哦，那个脚还没有到地上的时候，他感觉他的脚是非常疼痛的，也很笨重。所以呢，他觉得哎，那么我收缩了过后呢，我断食排毒了过后呢，只是减了这个8个公斤哦，我的脚痛呢就减少了一半。所以他这个成绩呢非常激励的，他再继续下去他的 program。他从93公斤呢减到了85个公斤哦，就是在1个月过后。Miss Jack 呢也有这个严重的蜂窝组织，那我也建议他呢就是用 HDT Mobile 呢来解决他的蜂窝组织的问题了。他在 Soul Source 的期间呢，也用 HCT Mobile 呢，大概是每天20分钟呢，来烫平他的大腿的蜂窝组织。大概是1个月过后呢，他可以看到他的腿呢瘦了6寸，肚腩就是下了5寸，手臂呢就是瘦了3.5寸。以往呢，如果只是用 Cambridge 呢，它的效果也非常好。大概1个月的Soul Source 呢，大腿可以瘦大概是3寸，但是呢，当他加了这个 HT 膜包呢，他可以看到 double result， 就是双重的 result。那我们 HT 膜包呢，其实有42个功能哦。那我们先就是讲这个塑身的功能呢，其实它的功能是非常好了，除了可以瘦大腿瘦得快一点呢，还可以瘦肚腩，还可以瘦手臂。那呢 ，Miss Jack 呢，就是每天重复做啊，刷了大腿过后就刷肚腩，刷了肚腩过后呢就刷手臂，所以呢，他可以看到呢，他的 result 呢其实是double up 的。以往呢，可能就是你只是用 Cambridge 瘦了下来过后呢，他某些地方呢，或者蜂窝组织很多的地方呢，可能还是累积在那边，或者是你会看到一粒一粒。可是当他用了这个 HCT 膜包过后呢，他感觉他的大腿呢的蜂窝组织呢，其实是少了很多，没有那么多的一粒一粒。一共用 Cambridge Program 呢，就是6个月过后呢，他成功减了23公斤，就是从93呢下到了目前的72个公斤了。Miss Jack 呢，成功减了23公斤后呢，改善了他的脚痛的问题哦，他脚痛几乎是没有再痛了。然后呢，通过 Cambridge 呢，就是营养断食排毒呢，他感觉人很精神，脸色也没有那么的暗淡，皮肤也很好。所以呢 ，Cambridge 呢，断食呢，真的可以达到呢排毒治愈的功效。
成功呢减了他的体重过后呢，他感觉到呢他赢回了人的自信，他感觉非常有自信哦，然后呢他也感觉比较有尊严，加上呢他活得很快乐很健康，加上他年轻了漂亮了，他感觉上他的梦想成真了，他非常开心。 Cambridge 可以帮他蜕变成功，从93公斤减了大概是23公斤，目前的72公斤。那么 Miss E 呢用了 Cambridge 用 Step 1你的营养断食呢减了23个公斤。那么之前哦，他的性格是说啊，他才不到30岁哦，给人家的感觉像是一个安迪老安迪哦，所以对一位女生来说，她心里的感觉一定是非常不舒服，也不会开心的。那么她不止她肥胖呢，也伴随着脚痛，还有蜂窝组织，所以呢，对一位女生来说呢，这是心理上哦是很不舒服的感觉来的。那么她就选择用了我们 Cambridge Step 1的这个营养断食呢，那么就启动她的自家溶解，那么同时给她这个 Keto 很好的这个能量，所以过程中呢。他没有肚子饿的感觉，那么同时给他这个 market 都是在给他愉悦啊，所以他没有目的，心情会很好很开心，那么不会打瞌睡，同时很好的体力，也就是说呢，这个营养断食的过程中呢，并不会影响他的工作上和生活上对体力的需要。那么呢，虽然在一个月里面他减了8公斤哦，可是他的脚痛是减了58%。那么他善用这个 HT 抹包呢，每天只做20分钟呢，帮他有效的去处理他的蜂窝组织的问题，所以他大腿啊、肚腩啊、手臂啊都明显的瘦了很多的寸。那么下个星期的课程呢，我们在线上呢将会教大家怎么子用这个 HT 抹包呢做很好的 shipping。那么 HT 抹包呢，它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在减重的顾客来讲说呢，它除了能够加速减重的效果，它也能够做一个很好的食品。因为很多女顾客呢，在减重的过程中呢，都要求说，我不只是要体重下，我还要有很好的 shape。所以你看 Miss Z 哦，它的 before 的这个体型的 shape 啊，和它的 after 啊，是有很大的分别的，所以是完全判若两个人。所以呢，下个星期呢，我们将会进入这个 topic， 如何用 HT 抹包给顾客更好的 shape， 更漂亮的 shape， 更满意的效果。OK， 谢谢大家。